凌晨4点半，我突然醒来，看到天光还在赖床，想起银行卡里没钱，保险到期，谁还在意我活得怎样？那些甲方乙方老板同事全都堵在脑门中央，还有装作若无其事穿上衬衫去那生活的屠宰场。爱所谓的志同道合，最后全都变成互相收场。现在的每一次呼吸，每一口空气，都是跟那个叫命运的流氓才借来的勉强。借了黎明3分光，借了孤单2两汤，借了昨天的皮囊，借了明天的幻想。离婚里的欲望压在我的肩膀，借了就得还，借了必须还。可是，既然是借来的余生，就别活得太漂亮。反正这支离破碎的模样，才是真的勋章。要把这借来的每一个晨光，狠狠挥霍在远方，清算了所有的荒唐，却借到了自由的疯狂。借了什么还没还清？欠了谁的都不必理。时间是高利贷，它是最大的骗子。我手里攥着唯一的本钱，就是这一口还没咽下的气。我在远方清算了所有的荒唐，却借到了自由的疯狂。